今天我们来挑战10分钟不用锅不用碗，快速做饭。就我家这库存，那还不是轻而易举啊！532先把包装纸给撕了，把盖儿给打开，要不然进烤箱这10分钟我怕它爆炸。电灯带进微波炉，叮一下就好。绿豆汤开罐，直火煮个几分钟。这叮叮带都叮得鼓囊囊的了，午餐肉也鼓起来了。你们猜这袋里是啥？应该看不清吧？这竟然是一份意面，有没有觉得特别的神奇？意面难道不是那个面条的煮12分钟的麻烦货吗？现在居然免煮，叮个6分钟就好了，就能得到一份媲美西餐厅的黑椒牛柳意面，而且面条还跟现煮的一样的丝滑。最近叮叮带已经快成了我的主食首选了，因为我吧还蛮热衷于追求快的。那么9月11号过生日的朋友们，祝你们生日快乐！这4磅的午餐肉吃起来就像个啃大肘子一样，居然有点粘嘴。相信快这件事情已经对很多朋友产生致命的吸引力了，而且用这个能站起来的袋子代替碗，从而逃避洗碗，严格能让很多朋友动心，真的是解救懒人的神器。哎，但我感觉我也不是个懒人呢。我其实只是追求方便快捷罢了。这个和懒虽然听起来是差不多，但其实也差不多。这面碗待会儿就直接扔掉，只要我把这筷子放到明天再洗，这勺子也放到明天再洗。那我今天可就是完全免洗完了。那么明天见，嘿，我们天天见。今天这顿爽到飞起，扣肉专场。这是一包常温梅菜扣肉，这是一包冷冻梅菜扣肉，这是红烧扣肉罐头。为了减轻罪恶感，配个杂粮饭，把它们都水煮加热一下，希望这罐头不要炸。煮个几分钟就赶快捞，幸好没有炸。现在大家在外面吃的，还有包括外卖送的，诸如梅菜扣肉饭、咖喱鸡丁饭、红烧牛肉饭这些，有很大的几率都是这种预制菜。看这2包差异还是蛮大的哦，我更喜欢常温这一包。对了，我还蒸了一碗梅菜扣午餐肉。那么9月12号过生日的朋友们，祝你们生日快乐！其实预制菜挺好的，正规厂家的出品稳定、安全、卫生，而且因为原料大宗采购能够压缩成本，甚至还能做到物美价廉。除了味道经常有点整齐划一，其他没啥大毛病。实际上预制菜也不像一些朋友以为的，只有些小外卖店在使用，就是中高档餐饮有的或多或少的在一些常见菜式上使用预制的方式了，甚至有些口碑很棒、人气夸张的店已经在全线使用预制菜了。当然，那个口味一定是经过了精心研发、严格调配的，预制并不影响它好吃。明天见，嘿，我们天天见。今天我300多就只能怼点牛肉。今天中午又来吃雍容汇，中午嘛也便宜个60块钱，但这会儿突然发现好像中午没有蒸的波龙，也不知道待会儿有没有，要是没有就亏大了。这会儿就先怼2盘牛排，先开胃。这一口扒太多的黑胡椒了。好甜，自来口鹅肝。尽管猪肉不贵，但我对脆皮的东西呢毫无抵抗力。果然是我错怪了，等了一会儿就有龙虾了。我发现啊，来这吃别着急，因为刚一开餐的时候大家都在排队，东西一抢而空，别以为啥都没了，很快就会补上的。还有这个出品好像是循序渐进的，越是高级的食材都是放在后面才做。就按蒸汽这个档口，刚开始蒸的都是扇贝啊啥的。然后后来就蒸大闸蟹了，再等一会儿就是大龙虾了，壮硕的肌肉。到这儿来就是得紧着帝王蟹还有大龙虾怼，当然鲍鱼也可以来点。为了追求速度，一定要下手拨，否则那筷子戳半天都戳不下来。还挺肥厚的。上周去吃了和牛自助，大家都说那 M6是假的，那有没有行家帮我看看今天这个是 M 几呢？不过据说啊，除了日本和牛，其他的和牛都是非腮帮子的。又拿了4只大闸蟹，先吃块烤榴莲，再来拆蟹，好大一块儿。早知道这有大闸蟹，我应该带个剪刀过来的。吃蟹过程由于太过漫长，所以闪2个画面就得了。啊，你好。我把券调出来啊。我觉得吧，来吃自助真的就要用手，用筷子来不及。把这螃蟹给煮了，还有大虾，一直吃的蛮嗨。刚刚付账的时候才觉得有点心疼了。先吃个榴莲冰激凌，中场休息一下。这凉排确实比牛排好吃。有朋友认识这是啥吗？看这里面像虫一样，这是土笋冻，极品啊！哎呦，这虾都被我煮太久了，然后来煮个心。这是象拔蚌，这虾蟹太烫了，先吃个波龙等一等。我突然想起来前几年看过一档叫《深夜吃不胖》的节目，有一集是用龙虾来煮四川火锅，想想应该很好吃吧？这么多年我都没试过。海星应该也好了，来把青蟹给煮进去。其实海星这东西看起来就不是像能吃的样子，确实不太像能吃的样子。不过其实蛮鲜的，应该有些朋友会密集恐惧吧？对，这青蟹应该煮好了，等螃蟹凉下来吃个烤鸭。再涮点肥牛，这锅里都快没火了。不过上一顿吃的更久一点，上次是把火直接吃灭了，然后再加了一次火，接着直接把它给焖熟了。这会儿反正也收餐了，趁着火还没有灭掉，赶紧煮午餐肉，也不太吃得下了，削2片就行。好，今天最后一只螃蟹。那么9月13号过生日的朋友们，祝你们生日快乐！
今天光吃肉了，还是得吃点主食。最后来点小吃，餐后水果，这个选择好像冒了点风险，别吃太多就行。明天见，嘿，我们天天见。今天过中秋节，我吃剩菜剩饭。这不前天在涛林打包的美蛙吗？我准备用它来煮个泡面。鉴于泡面的这个吸油能力啊，我坚信今天我会被拉风。加一点点水，抖一点点料包。这小破炉子的火力，我估计得煮10多分钟。我不是还打包了皇帝炒饭吗？加一盒午餐肉丁，把它拌匀了，倒进盘子里，叮个2分钟。对我来说，这样才像个皇帝炒饭嘛。哇！这辈子还没吃过这么豪华的3鲜1面，今天这可以叫皇帝泡面下皇帝炒饭。那么9月21号过生日，朋友们，祝你们生日快乐！哦，真的好辣，又是面下饭，太好吃了，又麻又辣又烫，这才真的是麻辣烫。这里面小米辣不敢吃，但是青椒还是可以吃点的。我发现这涛林特别喜欢用豌豆啊，太多了，还挺难挑干净的。不过反正今天放假在家也没事儿，就慢慢的挑，爱惜薄粮食。不过既然是中秋，咱们还是要吃个月饼嘛。现在这月饼盒子里都这么复杂的吗？这是个啥呀？哦，一个桌旗，这里还有一套茶具，还挺好看的。盖碗，一个公道杯，然后还3个小杯子。这么大个盒子就只有6个月饼，奶香椰蓉的，我看也没有肉的啊。芝士软心，哎，这个是山茶鸭蛋黄云腿桃山月饼，这个我留在一边。奶黄流心。蛋黄莲蓉核桃豆沙，最后决定了，我就吃这个云腿的，泡点金骏眉来配月饼。以前我其实是不喜欢吃月饼这种甜甜腻腻的东西的，直到我开始懂得用茶来配月饼，一下就打开了味觉的大门。咬一口月饼，然后用茶在嘴里把它给化开，这样你鼻子里嘴里都是香的。所以食物啊，真的讲个搭配，就好像午餐肉要配火锅一样。最后祝大家中秋节快乐，明天见，嘿，我们天天见。哎呦，对，你吃过几种生蚝做法？咱家的这家豪门串店有18种生蚝的做法，咱们今天去他家把生蚝吃到爽，看看有多过瘾。走，咱家这生蚝一共有18种做法是吧？炭烤的就有8种口味，原味的来4个，蒜蓉的来4个，野山椒来4个，椒是辣的哦。那也来，百香果的来4个，芝士生蚝来4个。高压锅是我们都是按份的按份儿的啊，一份10个，高压锅来一份。我们先上一下上面这些，下面有点多，怕师傅我完。不多不多，我这得加油了，得加油了，必须得补一补。捞汁生蚝来一份，再来一个麻辣拌生蚝。能点这么多能行哦？行，我男人不能说不行，行上，全上来，来，越快越好。好嘞。你好，你的生蚝好了。哎呀，可把他给盼来了，原味生蚝啊，造起来。哎呀妈，家这芥末能给我呛死，真的，老狠了。你好，蒜蓉生蚝。好，加快啊，再说这速度吃，我得吃一宿。你好，百香果生蚝。好嘞，百香果生蚝。这还往出淌水呢，这咋？这个生蚝冰激凌味儿。你好，芝士生蚝。是的啊。对。哎呦，这家瞅着就过瘾呐，沾满了整个芝士啊！哎呀，你好，芥末沙拉生蚝。芥末沙拉好。今天吃生蚝必须吃到过瘾，芥末沙拉生蚝啊！你好，野山椒生蚝。这是辣的呀，这个。对。哎，服务员，还有没上的生蚝上。这是高压锅生蚝。好了，哎呀，我去，哎呀，这叫一个鲜呐！哎呦，服务员上好。哇，哥你也太厉害了吧！这才哪到哪儿啊？刚展现身手，继续上，太过瘾了。好，这是麻辣拌生蚝啊。好嘞。刚才他还说我挺厉害呢，真是不知道我啥实力呀。这是捞汁生蚝。捞汁儿是吧？对。哎，要不然咱就不补，咱就一气儿给他补到位了。干杯！哎呦我的妈！啊，就是这个味儿啊。这个事儿好，再
在三亚大东海这儿，我找到了一家正宗的东北铜锅涮肉，走，咱们去尝尝。哎呦我去，这一到门口就闻着他家羊肉这膻味了。快走，你是老板啊？是啊，不是那因为啥呀？这酸菜锅这么贵呢？他们那里有啥呀？我这里有啥呀？五花肉、酸菜、蟹棒、龙虾丸、彩虹，还有海虾。不是啊，这里边包括这些啊。内蒙羊肉。对呀、那烟雾来一盘，哪儿的呢？辽宁古岛的。啊，葫芦岛呢？酸菜的来一份。锅里边有酸菜，有啥酸菜呀？我想吃，我再点份不够吃吗？这不让我点菜。臭豆腐来一个，来点青菜，正儿八经老式铜火锅呗。对呀、上锅上锅。哎，我发现个事儿，三亚这些好吃的都东北人开，这一天成功研究了。哎呦我这家整半天了，终于他妈上来了。我点的这也是一个小锅的锅底，铜锅配上酸菜五花肉的锅底，那就是一个锅子的灵魂。看着这肥肉，蘸点这韭菜花和芝麻酱，倒吧。啊，哎妈，这口太急了，心急吃不了热豆腐。这酸菜哪儿的？东北邮过来的。东北邮的。你看我说这味儿好像有点似曾相识嘛，就是这个味儿啊。就是。啊，这酸菜吃的太过瘾了。哎，老板，来肉啊，来肉啊！羊肉内蒙是运过来的。啊，太实惠了，这一盘啊，这羊肉都下了啊。哎呀，哎，这玩意儿给你整的是真香啊！咱这干多少年啊，老板？少说也就7、8年吧。老板挺实在。原来我就是干这铜锅子店的。我跟你说啊，他家整这玩意儿，他跟我还真挺有一拼的。说实话，真挺实惠，一个锅底就给我干饱了。虾滑子点了下里边。今天吃的这顿饭非常吉利，因为今天这顿饭花了88块钱，吃的非常饱，非常满足。三亚还有什么好吃的？评论区告诉我，我们下期见。哎呀，太香了！在三亚回新村这里边有一家清真米线，我不说你都不知道。走，我带你尝尝去。大嫂米线，他家连排面都没有，都是海南当地人吃的。大嫂，来碗米线，大碗的16，小碗的12，来个大碗的，加一份牛肉，都是一锅一煮的。你们在这边煮多久了？你在这煮3年了啊？那好嘞，那我上外面等着了。满满的一大碗米线呢。好了，里面全是牛肉啊。俺家是云南大理过来的，云南的米线肯定正宗啊。小牛这，啊，我来三亚之后啊，赶上一喝多，第2年起来就找着热乎这米线找不着啊，这把终于让我找着了。哎呀，太香了！他家就营业到下午4点，是早上5点营业，又营业到下午4点。这想吃的还不能来晚呢，得早点过来。太香了，太香了，简直太香了！哎，这是我在三亚吃的挺好的一次。不信的话，你们可以来三亚。